黄金矿工。最近韩国网友又双若卓说泡菜是属于韩国的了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复原一下中国发明的传统泡菜吧。先说说中国泡菜和韩国泡菜有什么区别呢？中国泡菜源自物产丰富的南方，在液体内浸泡腌制并发酵，分布产出，周期短，产出的成品表面不带任何敷料杂物，新鲜透亮，清脆爽口。韩国的泡菜是将各种辅料粉碎揉搓在主料上，混合腌制发酵后一次性产出，周期长，成品表面带敷料杂物。而韩国的气候环境不适宜蔬菜生长，所以大部分泡菜都是 Made in China。而韩国代表泡菜里的红红的酱料，也是辣椒传入韩国后才开始制造的。最早的泡菜出现于商周，《诗经·小雅》写：中田有芦，江长有瓜，是波是租，献之皇祖。芦和瓜是蔬菜，租就是将蔬菜泡到盐水中脱水腌制。这个时候韩国的泡菜长什么样呢？这时候韩国还叫朝鲜侯，泡菜还没有传入。周礼中记录了7种租加工的食物，分别是金、毛、葵、芹、笋、韭、苔。南北朝齐民要术中就有专门的介绍租的篇章，记载了超过30种租菜的方法，几乎没有一种蔬菜是不可以被吸干水分的。按照口味可以分为咸租、淡租、醋租等。咸租是用盐腌，醋租是用醋腌，比如蒜瓣加醋腌制就成了咱们的腊八蒜。淡租的方法就是不加入或稍稍加入盐，再加入米汤、干麦饭、酒曲、酒糟等原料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糖蜜租、蒸煮租、女须租等。到了元明清时，其工艺和品种都有了很大的进步。元代一牙一艺记载了3煮瓜法，明代多能避世记载糟蒜，便民图传中记载了萝卜干的腌制方法，切作骰子状，盐腌1宿，晒干，用姜丝、橘丝、石螺、茴香拌匀煎滚。大长今里也说了，是大明传来的泡菜哦。清代醒元录中论述了大蒜、生姜等20多种蔬菜的泡制方法。随园食单中也写道：腌冬菜、黄芽菜，淡则味鲜，咸则味恶。然欲放久，则非盐不可。常腌1大坛3服时开之，香美异常，色白如玉。咱们几千年前就开始做泡菜了，现在却被别的国家申遗，也一直有争议，说泡菜属于他们。我们的泡菜一直活跃在日常生活中，但或许也正因为如此，我们忽略了它作为传统文化的意义。但这可是我们的宝藏呀！出生在一个历史悠久的泱泱大国，其实我们习以为常的一切都有着他们的故事。大到博物馆里的国宝，小到咱们的汉服、日常的食物。有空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多多了解他们的历史渊源，不要再让文化被剽窃啦。视频的最后附了几个中国古代泡菜的食谱，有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尝试一下哦。